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方程老师啊也要来介绍一个很好的问题，就是有关于民调的问题。民调经常在讲说啊，百分之多少的信心水准之下啦，误差多少啊，这样子调查出来的结果是怎样啊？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题目。好，那这个题目啊，它是说啊，第九题，某个厂商啊委托民调机构在嘉义两地啊进行调查，有没有听过该产品的这个调查？那么这个把它称为叫做知名度。好，结果如下，在95%的信心水准之下，该产品在嘉义两地的知名度信赖区间呢，分别是0.42到0.58，另外一个是0.22到0.38。好，那么现在试问下列哪些选项是正确的？好 ，A 人问你说，假定本次的参加访问的人里面呢，有50%的人听过该产品，对吗？好。第一呢，是说这次民调在乙地的参访的人数，参加我们这次访问的人数呢，会比在甲地参访的人数少，这样对吗？好，再来就来看 C， 好 ，C 的话呢是说这次调查的结果可以解读成甲地全体居民中有一半以上的人听过该产品的基因，几率大于95%。好。朱人他是说，如果在乙地用同样的方式进行很多次的调查，那所得的知名度呢，会有95%的机会会落在刚才那个调查之外乙的那个区间啊，在乙地啊，是0.22到0.38，这样对吗？好，那一人他是说，经过密集的广告宣传之后，那么在乙地再次进行民调，并且增加参访的人数达原来的4倍。那么则在95%的信心水准之下，该产品的知名度的信赖区间的宽度会减半。好，那同学你可以先把它按暂停，然后自己做做看，看哪些你觉得对，哪些你觉得错啊？如果你的观念你觉得很清楚，你就可以跳到后面直接去看答案。如果答案 OK， 你就可以跳过这一题。那如果你觉得有一点迷惑、疑惑，或者说不是那么清楚，或者说你的答案错了，或者说你非常想听方程老师的讲解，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好，这个题目呢，他说这个在95%的信心水准之下，那么这个做出来的信赖区间是这样。那么在信赖区间其实是你调查出来的结果，那加减你的误差，好，加减你的误差。那所以你这个结果其实就是你这信赖区间的终点。那既然是那终点，很简单嘛，相加除以二就可以算出来啊。所以呢，我们就很快的可以知道这个假的这个出来的结果，就相加除以二就是0.5嘛。那以这个相加除以二，当然就是0.3，好，0.3。好，所以你就算出来这样。那也就是说，你这个 A 问你说，假定这次参加访问的人有50%的听过这个产品，因为做出来是0.5，就是50%啊，所以你调查出来的结果其实是50%，所以这是对的。那如果是问你乙的话，乙地应该是30%，30%。好，那 B 呢？他问你说，这次民调在乙地参加访问的人数会小于在甲地参加的人数。好，这个人数呢，其实跟什么有关呢？好。人数其实我们算这个误差的这个公式里面，好，就直接在这边写好了。这个误差的公式其实在95%的信心水准之下，它的误差的公式是2倍的根号，然后 N 分之 PA 的乘上减 PA 的，这 PA 的就是你刚才算出来的结果。好，那这假的它就长这样，对不对？那乙的呢，也是2倍，然后也是 N， 然后也是 PA 的乘上减 PA 的。好，那现在呢，你发现就是说，这个0.5 跟0.8，它当然是加减0.5，它当然是加减0.08，所以这个误差是0.08。那
怎么算呢？误差就这么算。好，它的公式就是刚才这个。那这边的 0.3 跟 0.38 也是 0.08。所以这两个应该相等嘛，都是 0.08 嘛，哦，都是 0.08。那可是呢，你现在做出来这个是 0.5、哦、所以上面分子的部分是 0.5 乘上一减 0.5 也是 0.5。那这里是 0.3 哦，那一减 0.3 就是 0.7。那这个算出来是 0.25， 这个算出来是 0.21， 这边是比较大的，就是说这边分子的部分是比较大，分子的部分这边比较小，可是两个相等，所以你除的话，大的分子大的要除以比较大的，哦，除一个分母比较大的，那你这样才会跟它相等。那分母比较，这个分子比较小，你要除一个分母比较小，这两个才会相等。所以你就得到甲的参访人数比较比乙的参访人数还要大，哦，所以乙的参访人数小少于甲的参访人数，这件事情就是对的，哦，这件事情就是对的。好，那 C 呢，他说这次的民调结果被解读成甲地全体的居民中有半分以上的人听过该产品的几率大于95%，哦，讲到几率就错了，哦，所以他现在这件事情已经是一个事实了。那这个事实虽然说你这个实际上的这个值你不知道多少，你只是找一些人调查出来的是 0.5， 那你不确定这个原来真正值是多少，但是它的真正值已经存在了。那这个真正值要么就是有超过一半，要么就是不超过一半，它已经没有几率可言，几率是说它还可以改变，哦，那所以它没有几率可以言的，哦，这个我举一个例子比较清楚，就是说我现在丢一个骰子，那一个骰子当然它1到6点都有可能。那我问你说，如果我丢这一颗骰子的话，出现2点的几率是多少？当然你知道是1/6，哦，它的几率，因为我还没丢下去，它都有可能，它都有可能，所以我可以猜。坦说它的几率，或者说我说如果我丢一颗骰子，这件事是假设的情况下，我当然可以去算它的几率。但是如果现在我已经丢了一颗骰子，那我问你说它是两点，是就是两点，要不然它就不是两点，它已经没有可以改变了。那没有可以改变，那我们怎么说呢？我们说我们有1/6的信心它是两点。有1/6的信心，它不是2点，对，所以这个时候已经不能改变了。我们不能说再讲几率，但是我们有那个信心啊，百分比的信心是1/6的信心，它是2点而已啊，对不对？哦，所以这个讲法我们就不讲几率，而且信心啊，哦，所以在这边所谓的信心水准，它的意思就这样哦，哦，所以这个讲几率，这个就错了哦，这个就错了，好。再来看出，如果在乙地进行，同样的方式进行多次调查，所得的知名度会有90%的机会落在这个区间里面。好，注意哦，这个也是错的哦。我们说这个95%的这个信心水准，啊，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我如果做很多很多很多次，那会得到很多很多次的每一次都有一个信赖区间，那。我做很多次的话，大约100次里面会有95次会涵盖你那个真正值，好，会涵盖这个真正值。那你这个呢？这个是什么？你讲的是说你所得到的这个知名度的结果会有90%会落在这个，不一定哦。你看啊，哦，它其实是这样哦。所以不好意思，给你看，就说这个点可能它是真正值在这里。那我每一次做的信赖区间，它可能有95%都会涵盖这个，好，都会涵盖这个，但是会有偶尔会有1-2次会离开的，对不对？会有离开的，那大部分都会落在这个里面。那你这一次做的这一次，到底是这里面的哪一次啊？搞不好你这一次就是这一次。那如果是这一次的话，你能说你做了很多次
你这个 做出来的每一个这个结果会落在这个里面会有95%的机会吗？不行哦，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你这一次到底是哪一次啊，你根本不晓得啊，哦，所以这样不行啊，哦，所以这个答案也是错的哦，哦，所以我们要我们这个真正是说，这个真正值在这里，但是我做了很多次，我得到很多次的信贷区间，哦，每一次有不同的毕业的，每一次有不同的这个信贷区间，那100次大概有95次会涵盖这个真正值。哦，是这个意思哦。好，那我们看一。好，一的话呢，他说如果你经过很密集的宣传，那么再次进行比较，那去增加人数到达原来的4倍，在95%的信心水准之下，那么信贷区间的宽度会减半。宽度其实就是说你做出来的结果加减你的误差，那个就是你的宽度啦，加减误差呢就是你的宽度啊，哦，所以。这个宽度其实就是刚才讲的这个公式，哦，误差的公式，哦，就是2倍的根号，这个 n 分之 p h 的乘上一减 p h 的。好，那现在是在一地，哦，在一地，那我就通通用一地的，哦，用一地的。好，那这是原来的，那新的呢？好，哦，现在再一次。进行调查，因为得到对不对 ？P 的啊，一减掉 P 的，对不对？好，然后那这个人数是原来的4倍，原来的4倍，所以这个本来是这样，那我觉得现在是10倍。好，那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当然它这个值都一样，只有差一个四，开根号出来就是1/2，这个值。当然会是原来的1/2，宽度减半。可是你要知道哦，他再做一次这个结果，知名度会跟上一次做的知名度一样吗？不一定呢。而且他还特别跟你说，我经过什么密集宣传，那这个肯定跟他就一定不会一样的，因为一个没有什么宣传嘛，一个密集宣传嘛。那这个跟它不一样，那你这个整个的值会不会刚好是它的1/2？那就不会啦，哦，那就不会了。所以这个也是错的哦。好，哦，所以我们这题的答案呢，只有 A 跟 B 是正确的啊，哦，其他这个 C、D、E 都是错的啊，哦，A 跟 B 就是正确的。好，这你会了吗？